下午好，我最亲爱的听众朋友，您现在收听到的是调频90.1城市生活广播，在每个午后的14点到15点与大家相约的音乐哈达节目。各位好，我是那言。今天通过电波连线的方式，我们会和大家来介绍一位歌手，他的专辑呢在9月22号已经和大家见面了。他是谁呢？相信啊，通过下面的介绍你就知道他是谁了。2002年的时候，他才满14岁，以超龄的歌唱实力得到了中广流行之星歌唱大赛的总冠军，也是得到了导演的青睐，钦点了演唱了《名扬四海》的主题曲《彩虹》。可以说啊，这样的一首《彩虹》让他一鸣惊人。到2008年的《星光大道》，到现在为大家推出的这张专辑，和大家见面了，名字叫做《打开心结》。相信朋友们已经知道他是谁了，没错，他就是张新杰，我们有请他。你好。哎，那妍姐你好，还有就是音乐哈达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来自台湾的歌手张新杰。哦，你好你好，通过你这样的非常激情的和大家打招呼哈，我们听到你的声音，我们也代表呼和浩特的所有的听众朋友，欢迎你通过电线的方式做客音乐哈达节目，和大家聊聊你的这张专辑打开心结。这张专辑从9月22号已经发行到现在，相信发行量不错吧？嗯，应该现在是应该算是不错了。嗯，对，可是还有就是进步的空间。嗯，对，是相信每一个人在出专辑的时候都会有自己的一个额度，有一个大家一个松紧度哈，都是希望能够进取，嗯，把最好的一面给大家，跟我们大家来说说你这张专辑。好，我这张专辑呢，打开心结，在9月10号已经在内地正式的发行。那这张专辑呢，主要是以情歌，主要还是以情歌为主轴。那就是里面有很多像是疗伤性的情歌啊，还有一些就是比较励志的一些情歌，告诉大家就是不要再沉溺在那个感情中，这样子就是要跳脱出来，然后重新的去寻找下一段的恋情，这样子。嗯，相信你从2008年到这个星光大道哈，到现在的这个东南卫视的拉芳星光大会，相信你也经历了很多，给自己也长了很多的见识，而且有很多的经验。喂。嗯，是吗？对啊，很多的经验，就因为前一阵子有差不多长达2年的时间吧，然后都在就是做那种就是比赛的选秀节目这样子。嗯，一直都在。然后比完赛之后，然后在前年，然后就正式签了我现在的唱片公司百代音乐，然后发行了我这次个人的全新首张专辑《打开心结》。打开心结。对，那希望大家呢，就是可以多多支持我的专辑。对，因为我相信，因为这一张专辑里面其实我觉得我还蛮荣幸的，就是算是一个新人，然后在第一张专辑里面可以跟这么多的就是非常资深的制作人啊一起合作做这张专辑。像本身在这次这张专辑里面，然后有跟内地一位非常知名的一位制作人叫做小柯老师，然后就一起跟他合作完成了就是我整张的专辑。他里面有写一首歌叫做出发，希望大家呢可以去听听看这首歌曲。嗯，出发是一种什么样的这种歌曲旋律，给我们大家来介绍一下好吗？出发这首歌呢，它是虽然我刚才说到 demo 的时候，它原本是慢版的，对，就是很悲情啦、啊。其实它要告诉大家，就是要如何走出情伤嘛，然后去寻找你下一段的，就是新恋情这样子。嗯，那就是说，刚开始我们想说，哎，如果说都是用这样子比较悲情的风格去做这首歌的话，可能想象中的不会这么的好。那所以说呢，我们在跟制作人在开会的时候就想说，就是歌词非常的就是写得非常的厉害这样子，就非常的可以带动着大家就是前行往前行这样子。然后呢，由于我们这样子做，然后就想说把曲风呢做成比较轻快的感觉，然后去完成制作这首歌曲。那大家可以去听听看这首歌出发。好，其实和小柯老师合作，相信你是比较幸运的哈。小柯是一位比较资深的音乐人，在歌曲创作当中，或者说是在这个写词当中哈，都会给你很多的意见。我们来听一下这样的一首歌出发。我不要再回去，不
在喧哗的记忆，思念总是亮得太清晰，一不小心就会刺痛了我本来平静的心情。我不要再回去，不要再去想起那些糟糕不平冷清的风景，要像你一样勇敢出发，在属于自己幸福的路上前行。时间过了多久，应该忘了心痛，我想我会努力学会歌词写得多美哈，只要留一个笑脸，相信你就会非常的美丽。这样的一个，相信刚才也介绍到了，这样的一首歌或这张专辑当中都是以情歌为主。你在这张专辑当中有三部曲，可以说是经典的三部曲，来这里和大家透露一下好吗？三部曲哦，就是应该就是歌曲的三部曲，应该就是爱了就沉沦，再来就是呢，最爱不是我出发这样子。其实不止三部曲啊，这还蛮多的，对，像彩虹啊，然后最爱不是我爱了就沉沦，就是刚播放的出发，还有嘲笑这样。其实你有很多的作品都想和大家来继续说哈，其实我想主打的想和大家来见面的是就这三部曲，经典的三部曲，情歌三部曲。所以说从你这个又沙哑又浑厚的声音当中，可以感受到你那种爆发激情的感觉在其中。那在唱的时候，这三种不同的曲风的情歌会给你什么样的感觉？不同的曲风对我来讲是非常，就是我自己是非常乐意的，就是因为可以去有一去尝试嘛。对，然后就是希望就是不管是什么曲风，那就是张新杰呢，就是用他的心声去唱歌，然后呢，希望大家可以被。张新杰的歌声有所感动。因为我们在连线的过程当中啊，感觉到你那里的信号不是很好，所以真的不是很好，就是那种沙沙的声音，不是说特别的清晰。这样会好一些。OK。好，那我们就这样接着聊哈。就是在这个爱了就沉沦的这张专辑当中，在 MV 里哈，有一个很小的一个细节，就演出了一个为爱守候的一个深情的男子。那在这个制作这个 MV 的过程当中，相信你也有了自己的很多的感触。对啊，因为本身因为在做这首歌，在唱这首歌的时候，因为本身自己可能都没有像歌词写的这么的，就是没有亲身去体验过像歌词所写的那个样子。那只能说呢，就是可能自己要就是去想啊，回想以前啊自己的曾经的故事啊这样，然后就是。可能要跟这首歌的歌词套在一起，就是才有办法，就是完成这首歌曲这样。是这样哈。其实可以，我们说，聊到了这首歌，我们就要来细细的听一下这样的一首歌了。听一小段哈，稍后来接着聊。好。有一股想逃跑的冲动，全身血液像瞬间。被抽走，冰冷的感觉蔓延到胸口，我却表现得从容，不意外也不惊慌失措，你和他的分岔的感情，是你太堕落，还是我放纵？我只是个平凡的人，受伤也会痛，
也会想放手，从此陌生人。我只是个平凡的人，爱了就沉沦，要学着习惯伤痕。我去表现的从容，不意外也不惊慌失措，你和他的分岔的感情，是你太堕落还是我太放纵？我只是个平凡的人，受伤也会痛，也会想放手，从此我。其实听这首歌曲的时候，真的像你歌词当中所介绍的那样啊，是比较深沉，而且唱出来是比较有韵味的，给人感觉到的是一种故事的感觉，在介绍，而且呢是有深沉的演绎的一种方式。那么在下面的这样的二部曲当中啊，一共有三部曲的情歌，第一首歌我们就到一段段这个告一段落哈，第二首这个起来的时候是自爱不是我这样的一首歌，来给大家介绍的一下。相信是一种很纠结的感觉。是我呢，主要是因为我觉得，因为从前面的爱了就沉沦，因为可能就是在讲他的那个就是三角关系的恋情的，在就是以这争吵嘛，以争执这样子。那到了最爱不是我之后，可能发生了这个事情呢，那可能就会很难过啊，可能就是为了感情之间，然后就是会在那种撕裂感情、那种拉扯感情、那种争吵与那种痛苦的感觉。那这首歌呢，就是我本身在唱的时候，这首歌非常的不好唱，因为毕竟他这个写这首歌的人是那个一个女孩子叫蓝又时，她制作的歌曲，她写的创作。那个蓝又时她做的歌呢，都就是她的那个音域，也就那个 range 蛮广的，所以说对我来说来唱这首歌的时候，本身还是有一些难度这样子。那大家呢，就现在可以介绍这首歌给大家听听看。好，我们这首歌曲来和大家听听看。这场戏，让自己站在原地，不看不想，不要证明爱情，我只能够远远看着你的脸，让寂寞不断敲打我心扉。快要崩溃，你总是可以在我脑海之中来去自由，你总是可以在我胸口埋没狂妄折磨，你总是可以在我转身放手还想拉住我，这样的一首歌已经播出了前半段，可以说很高潮的一部分哈，向大家来介绍一下这样的一首歌。相信你是和蓝又时的第一次合作。对，因为其实对啊，第一次合作，那刚开始想说就是能够跟一个就是一个女歌手一起合作，感觉就是男生跟就是女孩子的作品然后给男孩子唱，
就可能会产生一种不一样的感觉这样子。嗯，啊，就果然就是没想到，就是我自己当，因为这首歌算是我第一算是蛮前面录的，就是第三首录的歌曲。嗯，啊，就是那时候在录这首歌的时候呢，也是非常的痛苦啊，因为这首歌非常的难唱，然后就是那时候在录音室的时候，就是一直那时候状况没有很好，然后就把就是声音啊，就整个都沙哑掉这样子。然后制作人都先问说：“哎，欣姐，那就是我们休息几天再来录音这样。”嗯。然后当下听到我就是非常的难过，因为想说，就是让大家就是怎么讲，让大家就是把时间荡在那边浪费时间，其实还蛮对不起就是制作人老师们。嗯。这样的一个感觉哈，其实现在我们通过电波都可以看听得到哈，你的声音还是有一些沙哑的感觉。对，嗯，对，是因为这样的一首歌曲，迫使你的嗓音有一所沙哑的感觉吗？我觉得嗓音沙哑，我觉得，我从以前吧，因为从小时候讲一个笑话，就是我问我妈，就想说，哎，为什么我的声音会这样沙哑？嗯。他就跟我讲说，哎，没有，因为你小时候发高烧，一直哭，一直哭不停，然后哭到，然后就是声音就这样哑掉这样子。哦，是这样的一个原因哈。我不知道是不是我妈是在跟我开玩笑还是假的。我觉得是你妈妈在跟你开玩笑吧，因为在青春期的时候，很多的这样的一个男孩子哈，都会变声，有的会变很沙哑，有的会变得很嘹亮，但是有一些会变得很低沉。我觉得你妈妈是在跟你说的这个原因呢，我相信也是为了你今后的创作路当中吧，要保护好自己的嗓子。再一个呢，就是也许是你小的时候真的很爱哭吗？我觉得因为小时候，因为我有三个兄弟嘛，我最小，然后就常常被哥哥他们欺负这样子，然后就很爱哭了，爱打小报告啊。相信你妈妈在三个兄弟当中还是比较偏爱你的。不知道了，不知道，应该都一样了。相信吧，妈妈的爱等会儿都是平均分等的哈。那在这张专辑当中有三部曲，对对，最后一首歌呢也是比较鼎力的一首歌《出发》，这样的一首歌呢是和音乐人小柯来共同合作的。对对对，那这首歌呢，其实刚刚有播过。那我觉得这首歌呢，可以大家就是趁，可能现在在。就是在为不管是感情啦，还是在工作上面，可能碰到一些困难啦，还是什么一些痛苦，那我觉得可以不妨可以听听看这首歌曲，那就是可以它会带你到另外一个世界，然后重新呢去寻找下一段呢属于自己的幸福恋情。我们还是邀请大家一边听音乐哈，一边来聊我们的今天的新的专辑。 OK。应该忘了心痛，我想我会努力学会不再流泪。你离开后的夜剩下一片漆黑，我努力睁开双眼却看不见。如果再见一面，只要一个笑脸，不要问我现在过得快不快乐。我出发到明天，沿途一往悲伤，为了你哭泣的脸留在昨天。我不要再回去，不要再去想起那个夏天灿烂喧哗的记忆，思念总是亮得太清晰，一不小心就会刺痛了我本来平静的心情。哎，听这首歌曲的时候就感觉到旋律比较简单轻快的一种感觉在其中，好像突破了以前比较苦闷的一种情歌的印象给我们哈。突出的也许表现的这样的一首歌呢，就是你一种乐观的态度。在歌声当中我们听不到许多的沧桑，而是听到的很多的就是快乐的音符在其中了。对啊，因为想说因为前面都这么痛苦了，然后想说因为他们就是要带领大家就是以轻松的心情，然后带领大家走出情伤这样子。
就是也不用到很难过，因为前面的难过你都已经难过完了，就是已经想开了，然后带领大家去走出这个困境里面，然后去寻找下一段幸福的恋曲。你可以给你的这个可以说情歌三部曲，也可以说是幸福的三部曲啊，定个位吗？比如说第一首歌爱了就沦陷，爱了就沉沦，这样的一首歌，你觉得走的是什么样的路线？是一种沉沦的路线吗？对，沉沦的，因为就是碰到就是难过了嘛，就是可能你跟你你的女朋友，可能你可能被受欺负了，因为你的女朋友不要你跑掉，然后那种痛苦，我知道可能被劈腿的那种感觉，可能就是应该是蛮痛苦的。然后再来就是在第二部曲是最爱不是我嘛，对不对？对。最爱不是我，那就是可能你再难过，当你就是你的女朋友跟她的男朋友跑走了，可能剩下你一个人，那你可能就是很痛苦的在那边挣扎啦，在那边很痛苦的，也许会嘶吼啊，可能自己在家里嘶吼就是大叫，很痛苦，然后自己那种感觉，那种心是被刀割的那种感觉，很痛这样子。然后就是前面这样这么痛苦之后，那应该过了一段时间，那相信大家可能也不能一直痛苦下去嘛，不然还是要过活啊，对不对？对。那所以说呢，就变出发，就可以带着大家呢，就是跳出来，重新的出发，去寻找下一段幸福的恋情。其实我觉得你这三部曲真的很好哈，从痛苦到纠结，一直到现在的幸福，重新出发。相信你在唱这首三首歌的时候，自己心中的感触不一样，表达的感觉也不一样。而且呢是有鼎力的音乐人哈，跟小柯来合作。其实小柯的很多的作品我都非常的熟悉，像林忆莲的失踪，萧亚轩的最熟悉的陌生人，莫文蔚的两个女孩，还有那英的脚步啊，为了爱最后这一天，还有胡斌的归去来，还有谢雨欣的第三天哈，满江的奇迹等等等等等等作品。我觉得小柯的作品还是深受大家喜欢的，尤其你能和他合作，相信他会给你带来很多的音乐方面的灵感和很多的好运气的。对啊，就是对，其实就是我觉得要跟多一点啦，多一点人去接触，跟对于这个音乐方面这种东西多接触，对自己不会有坏处的。对，像这次跟小柯老师一起合作，那我就觉得诶不错啊，因为这种出发的歌，这种曲风我以前没有尝试过，那对我自己的话应该就是加分的啦。对，是，相信哈你还很年轻，而且呢有小柯老师这样的指导，相信你的音乐道路上会有很多的这样的，不管是情歌也好，还是说是以后的走什么样的路线哈，都会给你有很多的激励的感触在其中的。你还有一首打榜歌曲在这里给大家透露一下吧，也是这张专辑当中的很鼎力的歌。对，应该是彩虹嘛，对不对？是彩虹。对，彩虹这首歌呢，因为要在这边跟大家介绍一下，因为彩虹这首歌曲在我10岁的时候我就唱了，这是我人生中的第一个作品。对，那想说就是再一次的，就是因为过了9年这么长的时间，大家可能把我忘记了，然后所以说呢，就把这首歌呢再重新收录的放到这张专辑里面，然后让大家呢就是回味一下，就是以前就是张馨姐9年前唱的歌，她的声音，然后过了9年，然后她发了她自己的个人那个全新首张专辑这样子。对，其实这9年就是其实有到一些痛苦啦，然后也有一些处境不太好，也有好。那我相信，因为有放入一个2011年的版本，那这个版本呢，跟以前的版本不太一样，可能你会不会像以前这么的直冲横撞？那可能反而是现在过了2011年版的彩虹呢，可能在情歌在诠释歌曲方面呢，可能会多了一些自在这样子。是这样哈，我们来听听这样的一首歌，味道有所不同，但是给大家的是一种新鲜。身为一道彩虹，雨过了就该闪亮整片天空，让我深爱的你感到光荣。哦，身为一道彩虹，尽全力也要换你一段笑容。够了，我爱你无比认同。哎，其实张馨姐啊，在我听到这样一首歌曲的时候，就感觉她像老爹来在那儿唱哈。但是细细一听，而且有你的介绍，哎呀，真的有一种
味道在其中。但是也许朋友们在听这样的一首歌曲的时候，也许也会和老爹的嗓音这样的很像哈，但是确实不是。这样的一首歌呢，是来自于张新杰的这张专辑当中的《打开心结》中的一首主打的歌《彩虹》。那么通过连线的方式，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是百代的一位歌手张新杰来做客直播间，他呢带着他的《打开心结》专辑来和朋友们见面。再次的和朋友们打个招呼吧，新杰。各位听众朋友们，那这次呢非常的谢谢，就是有透过这个关，透过这个连线呢，可以透过这个大家可以听到我的声音。这次呢非常开心，那希望大家呢可以支持我的专辑《打开心结》，就是因为已经在内地正式发行了，希望大家可以好好支持。那也可以上我的新浪微博关注我，然后上面呢有心结的最新动态。对，相信朋友们都会通过微博的方式关注到你的。现在我们的这样的通讯方式越来越多了哈，像微博啊、QQ 啊，还有一些很多很多的方式吧，都可以搜录到你所需要的歌手的信息，某一个人的信息都可以找到。其实呢，最新的动态或者说是专辑也好，还是最新的歌友会也罢哈，都是希望能够打开歌手的另一方面的才智，然后另一方面宣传自己的歌曲，还有自己的一些创作能力，还有自己的专辑。这张专辑呢和大家见面了，相信朋友们喜欢你的人一直都在支持着你。对，我想这张专辑《打开心结》一共有十多首歌，最后想和你聊到的这首歌旋律先响起，我们先听然后再聊。 OK。很想哭，那就哭吧，眼泪并不代表你不够坚强。好多梦想曾经飞在高高天上，为什么落在陌生的地方？我多想给你一个肩膀，让你把所有重量都轻轻放下。曾经那么拼命，就算遍体鳞伤，哪一天才能把幸福得到？每一次跌倒了，爬起来继续奔跑，寻找自己心中的骄傲。失败的挫折也可以是力量，再大的风雨我都能飞翔。让我们跌倒了爬起来，跌倒了爬起来继续前行哈，这样的一首歌相信你非常的熟悉，告诉朋友们名字是什么。哎，欣姐你还在我们的线上吗？喂喂，哎，欣姐你还在我们的线上吗？有啊，你还在我们的线上。我刚刚讲压到静音，不好意思。没有关系。你在听这样的一首歌的时候猜到名字是什么了吗？相信你非常的熟悉，第十首歌。有，在这叫继续奔跑。继续奔跑是啊。对，这首歌呢是跟也是我们台湾非常那个知名的制作人叫做陈小霞老师，还有施力老师。对，那他们合作的作品有像陈奕迅的好久不见啊这些，还有很多歌曲。那这首歌呢主要是在告诉大家，就是碰到什么挫折还是什么困难，就是不要放弃，哪怕是跌倒了还是要就是不要放弃，跌倒了继续爬起来往前跑，这样子。好，那我们的连线就到这儿了，欣姐挂线了。谢谢谢谢。你也不用那么费尽心思让我猜穿你难言的苦衷，不必等我先说要分手才放心走向他怀中。
在追，你爱谁就爱谁。风还在吹，我挥之难得退，用表情无所谓，不能泄露伤悲，就当作是梦醒太后悔。风还在吹，你想飞就去飞。风还在吹，别怕我想挽回。如果还有泪水，不小心的崩溃，那是我假装的心碎。清醒起，让我拆穿你难言的苦衷，不必等我先说要分手才放心走向他怀中。风还在吹，你爱谁就爱谁。风还在吹，我挥之难而退，用表情无所谓，不能泄露伤悲，就当作是梦醒太后悔。风还在吹，你想飞就去飞。风还在吹，别怕我想挽回。如果还有泪水，不小心的崩溃，那是我假装的心碎。Thank you.